推荐皮薄料多又实在的水饺，这是什么水饺花啊？太卡后矮黑梅森，今天要分享的是每家冰箱都一定要准备的水饺。这家是位于台南小东路上的肉肉青肉品，他们家的水饺分别是高丽菜、韭菜和塔香玉米三种。先将水煮到沸腾，水饺不用解冻哦，直接下锅煮八分钟，适时的用汤匙背面轻翻水饺，预防粘黏。看，这就是我最喜欢的皮薄到透出内馅的颜色，看就知道很好吃。猪肉使用上等毛猪，肥瘦比3:7，新鲜的猪肉和清脆的蔬菜，谁也不会抢过谁的风采。他们家的水饺不用沾酱就很够味了哦。不好意思，梅森我重口味，塔香沾泰式酱超级搭的。各位爱吃水饺的你们，快去试试看吧，拜拜。